我慢慢向你靠近，这莫名其妙的空气和呼吸。麻烦让一下，我赶时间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我看你应该没伤，车也没什么问题。要是之后有问题，你随时来找我，我来报销全部的费用。 我是临床系大二的卢婉婉。这个陪你。不用。别浪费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任初。 我不同意教授的观点，我这个人很好相处，我想和大家探讨一下，对齐我们的认知。大家尽管畅所欲言。学学长，我被录取的高考成绩不是很理想，才考了六百九十七分，这么高？哎、这是才，这是什么才？数学多少分？一一百三十五。填空题错了吗？没有。今年的卷子。 倒数第二道大题和第十一道选择题是同类型的题，你错的应该是这两道。嗯，你的函数推导能力有一定的问题，高中的课程应该还能勉强应付，到了大学会比较吃力。学长，你的函数基础有点弱，以你的成绩来推算，你的文科成绩应该更好一些。为什么要追潮流选理科呢？选专业很重要。 不一定非得是热门的，但是一定得是适合自己的。或许，你要不要考虑转系？转系？那个，大家还有什么想要提问的吗？嗯 大家似乎很怕我，反正我认识你四年，至今不是你的微信好友。嗯哼，嗯哼，我给你说个秘密啊，安家先要跟我表白啦！真的，糊了五年的窗户纸，终于要捅破了。 我的宋人的东西你随便挑，最好的最贵的全给你穿戴上，保证闪瞎安家仙的双眼。<laughs> 晚上见了安家仙啊你可要大胆一点。谈恋爱这种事情得有一个人要先主动，你不动我不动，那恋爱什么时候能谈上？嗯，对了，晚上安家仙要是还扭扭捏捏的像个姑娘，你就主动抱他，疯了？我又不是流氓。再说了，我哥都找我，跳起来摇抱啊！ 出其不意，速战速决。你忘了刚上大一的时候，你想表白，结果你喝多了，当着安家先的面吐了一地。还有快放寒假的时候，你太紧张了，嗯、结果得了急性肠胃炎。还有快放暑假的时候，哪兒来这么多回忆啊？我这不是终于媳妇熬成婆了吗？那哪够啊？必须生米煮成熟饭才行。 这次、啊、他好不容易表白了，你还等什么？必须征服他！实在不行就亲他。臭丫头！对了，晚上就你们两个吧，还有梁夏。我们三个约定好了，永远不忘记对方的生日，永远一起过生日。你要是真跟安家先在一起了，别什么事儿都带上梁夏。 再好的闺蜜，在男朋友这件事情上也是不能分享的。别怪我没警告你啊！哎呀，没事儿。梁霞是我好朋友，她一直知道我喜欢安家欣的。嗯，我去洗个头。啊，你不是刚洗完吗？安家欣是值得我为他单独洗一次头的人，最高礼仪标准，懂不懂？嗯。